友们，我们这里早上下了点雨，凉快多了。洗点辣椒和肉，等会儿做个酸辣粉吃，很久没吃了。配了碗糟辣椒炒3汤，先把米粉泡起来。现在把辣椒和肉切出来，辣椒切圈圈，肉切片，起油烧锅，炒肉先，肉炒熟，倒入糟辣椒，再来一点点辣椒面，青红椒倒进来，好了，加入3泉水。放点盐、蚝油、胡椒粉、酱油，大火烧开。烧开之后，把泡软的米粉放进来煮一会儿。可以了，直接倒进碗里面。一大碗，开吃了。今天煮的这个汤很浓，米粉上面挂满了汤汁，又酸又辣，非常好吃。哇塞，太过瘾了！